救了我，所以是他抱紧我的。我昨夜竟然就这样睡着了，他会不会误会？谢谢你啊。不会了吧？想吃什么？不干不净吃了没病，再说了你生病刚好，吃点红糖补气又补血。果然是白风夕啊。你喜欢他呀？我只是觉得他很有趣而已。那你面前可有一个强劲的对手？黑风